汪小菲才认爱，张盈盈手遮涂肚爆将官宣怀孕，张兰态度曝光了。大 S 再婚具俊烨后，汪小菲日前也不顾妈妈张兰反对，大方认爱张盈盈，近来更被爆出怀孕了。有网友从张盈盈近照发现，不仅脸庞看起来略微有些浮肿，原本很苗条的她，四肢虽然纤细，但肚子却是圆滚滚的凸了出来。传出张盈盈打算进一步官宣，扶正自己汪太太的地位，引发外界好奇张兰态度。对此张兰也不忍了，近日网络不断疯传张盈盈怀孕消息，多次被网友发现穿宽松衣服，拍照时还刻意用手遮住肚子，而且拍照地方还疑似是汪小菲北京豪宅，传出张兰因此气到不行。回顾两人的恩怨情仇，张兰曾被挖出带张盈盈去三亚度假，还带了同款项链，但张兰当时喊冤是被张盈盈设局骗到山上，更骂她是臭虫，直言绝对不会愿意张盈盈嫁入他们家。张盈盈日前也被爆出疑似在微信朋友圈直接宣战张兰，不仅怒斥张兰死 M， 还说不怕对话内容曝光，表示自己没在怕，得罪他的人都没有好下场，大不了把他们家的事全抖出来。但事后却称这聊天记录是恶意 P 图毁谤，两人关系让人雾里看花。感谢您收看 Mon TV 新闻频道，记得点赞、分享和关注，每天更新最新消息。在评论部分，让我知道你的想法。